发小不知道我哥在车上。不是哥，他真不是我对象。别说那些了，我都懂。哎呀，今儿天挺冷哈，赶紧给我捂手。不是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不知道啊？哎，我操，你还装上了？不是，再说了，能不能别坐我副驾？我副驾留给我女朋友坐的。我就坐这儿咋的？今天我就是你女朋友，来吧，今天女朋友心情好，给你摸摸腿。是你，直接给我盖上来，那腿毛都扎手，我谁摸呀？那你给我挠挠脚后跟。不是，我真他妈臭，你他妈拿回去。不臭香的。你赶紧滚滚滚滚滚！你这个反应就表明了你对我的脚这个喜爱。你纯他妈放屁啊！你挤乎啥呢？你眼睛有病了？我眼睛进沙子了。你车里哪有沙子？好好看你车得了。哎呀！不是咋了？没事。哎呦我！小姑娘挺好的。哥，你俩在这儿呢。不是，你没事吧，哥？没事，我没事。